天清地明，阴浊阳清，万物负阴而抱阳，冲气以为和。我是居住在这山上的道长，道号无为道人。我尝试着改变他，他想要控制我，我们就像是命运注定的对立面，无法调和统一。我需要为你做什么？杀妖。如此便可守护天下苍生吗？自然。我知道。止步，远离我。我自斩龙中化人，天生带煞，到死注定是孤身一人。非我道，坏人，保护少主。一个志愿保护所有人，由你亲手打造的天煞孤星，真是可惜，也真是可怜呐。我们像是太极的飞碟，紧密相连，却也截然不同。我会继续武斗，直到死，验证我是错误的。天清地明，阴浊阳清，急急如律令。